是唯一一个被迈克尔·杰克逊邀请的华人演唱会嘉宾，他是第一个登上奥斯卡、NBA 和世界杯开幕的华人歌手。而就在昨天，天后李玟却轻声离开了这个世界。四首歌回顾李玟璀璨而短暂的一生。第一首，1998年风靡大街小巷的《滴答滴》。第二首，动画电影《宝莲灯》的主题曲《想你的365天》。春风扬起你我的离别，下雨打湿。亲爱的，我是 Coco， 这段时间呢，希望你们自己身体健康快乐，我非常想念大家，我再努力努力。有能力买给我妈妈她梦想的房子，那一天是我最快乐的那一天。第三首，与周杰伦合作的《刀马旦》。让李玟成为首位献唱奥斯卡的亚洲歌手，《月光爱人》。会记得有一个 Coco 里的时代，那个在奥斯卡台上说"我的头发是黑色的，我的皮肤是黄色的"校园女孩。